狼疮性肾炎会不会遗传下一代？这是一个比较这个是这样，它是有这种可能性，这就是它这个发病机理当中和这个基因易感性有一定关系。嗯，但是也不是说一定就会遗传。但是它不能说这个病是个遗传性疾病。嗯嗯，咱只能这么答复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位网友，他说：“我的朋友患有这个狼疮性肾炎，和他接触，和他长时间接触会不会被传染？”这个病不传染，不传染，它不是传染性疾病。嗯。它是一个自身免疫性疾病，就是比如说我得了，我是自身产生我的抗体，对我不好，对别人不好，不会的，因为它是对自己的。我想这位朋友肯定刚才也是听您说会什么全身发红斑，可能他是考虑到这个问题，接触不会被传染。不传染，这个病不传染，因为它并不是一种就是传染性的类似于皮肤病。对对，不是。好的，